1岁到3岁的时候，我们容易踩的另外一个雷就是辅助育儿工具用的太多。辅助育儿工具包括什么？包括尿不湿啦。我见过幼儿园还在用尿不湿的小孩。这个孩子在人格发展过程当中很重要的就是刚预期，这个刚预期它是要控制大小便的，透过控制大小便来刺激他的脑部神经的发展，以后他控制情绪的能力啊，掌控时间的能力啊，都从这里来的。为什么今天的小孩失控？是因为他从小就没有被训练控制大小便，他可以随便拉尿，就是因为有尿不湿了嘛，多简单，中午包上一个，下午就定期就换一个，你都不用管他，到时候你还要观察他，你还要把他，这些心不废，孩子的脑部发展就迟缓，那个刺激反应就迟缓，所以这一部分就不要过度使用，还有学步车不要过度使用，这些东西都是用来辅助和在你不得不的时候来协助你的，它不能李代桃僵，它不能变成它主要的一个小孩，反正就放在学步车里刷刷刷去滑就好了。你看我们前一段时间很多做脑科学的专家去幼儿园观察现在孩子的肢体协调能力，发现今天的孩子不会摔跟头，幼儿园的小孩跑绊了，他不会用手撑地，砰就躺在那里了，那个脸就直接强迫了。为什么？是因为小时候他的运动的场所和活动的范围被保护的太好了，太多的辅助工具了。我姐姐家的那个孙子，就是我大姐家的那个孙子，刚开始学会走路，那天他妈妈就发了一个小视频，我们全家一看都乐了，只有我没乐，因为我了解那个过程。为什么？那个小孩身上全部都是护具，就是因为他会走路了，怕他磕到，买的整套的护具，包括包头的，包括包手包脚的这些。疼痛是干嘛使的？疼痛是刺激神经，透过疼痛让你有风险意识，轻微疼痛不会对孩子造成太大伤害的，磕一下左脚他就知道了。你不可能让他带着护具上幼儿园，对吗？他如果带着护具上幼儿园就被人笑死了，可是如果他在家都带着护具，到幼儿园不带护具了，帮磕左脚上了，他就懵了，因为他没有经过这个成长的过程。还有现在那个背胯，就是前背胯后背胯，孩子不是被你抱在怀里的，孩子是被抱在用具里面的。你看我们很深的印象，小时候妈妈抱着我，趴在妈妈的肩膀上，那是有情感链接的。那个辅助用具让我们更轻松了，但是会让未来的我们更累，因为他早期的这个链接没有，对孩子的髋关节影响非常的大。他天天劈着，跟2条腿天天那么劈着，老师那一个动作了解，你要抱着他一定不是劈着的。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特别容易踩的雷。现代物质生活过度的满足消费者的需求，婴儿用品是永远最赚钱的，所以婴儿用品的研发就已经到了几乎是不用人养的这个程度了，什么都可以。小筷子上面都带着指套的，他几个手指只要弄在里头，他只要会这样张挠，筷子就能夹东西。好了，那你告诉我它是被动运动还是主动运动？大肢体和小肢体的主动运动都被剥夺了，全部都是被动运动啊！这样的被动运动越多，孩子的辅助工具越多。你看有一句话是不是这么讲的？差生文具多，对吧？笨的孩子辅助多，能理解了，真的是这样。所以还是要人来完成早期生命的能力传递。